家人们，网络世界向来不缺奇闻异事。2016年1月，国内超火的蓝色社区里，一位网友突发奇想，开启了一个独特话题，分享那些一想起来就后背发凉的亲身经历。这新奇又刺激的话题，瞬间抓住大伙眼球。接下来几年，无数网友踊跃分享真实故事，话题热度空前，成了大伙茶余饭后必聊的谈资。谁能料到，5年后的2021年3月，一个匿名用户突然在话题下留下紧急求助，诉说着一段自己都无法理解的诡异经历。当时没人想到，这个故事即将掀起轩然大波，成为知名网络传说。到底发生了什么？别急，故事得从一套透着古怪的出租房说起。能刷到这个视频，不管是有意还是无意，都是天意。如果你能将视频看到最后，那么你在评论区留下的愿望都会实现。你也可以留下这句话。如果你能顺手再把这一排的灯全都点亮了，我真的会高兴一整天。那你这往后的日子也会一样的顺风顺水。有些事儿你可以不信，但一定要有一颗敬畏之心。点个关注，你会发现更多精彩。家人们，咱把时间拉回到2016年1月，在国内那个超有名的蓝色社区里，有个网友整了个超有意思的提问，他就特想让大伙在这儿分享自己亲身经历过的，一想起来就后背发凉的事儿。你说这话题是不是挺新奇的？当时一下子就吸引了老多网友关注。接下来这几年，好多人慕名跑到这个话题下面，主动跟大家唠发生在自己身上的真实故事。就这么着，这话题在网上火得一塌糊涂，成了好多相关爱好者茶余饭后最爱聊的消遣。但谁能想到，5年后的2021年3月，有个匿名用户突然在这话题下面留了条特别急切的求助信息，还跟大伙讲了一段发生在他身上他自己完全解释不了的经历。当时网友们都没意识到，这个匿名用户讲的故事没过多久就在网上引发了巨大争议，成了这几年超有名的网络传说之一。我最近这思绪乱得不行，我租的这房子绝对有问题，我精神都快被折磨崩溃了。我费了好大劲，才终于把我现在的遭遇整理成文字说出来。这事儿还得从我租的那套住宅说起。这楼主说，2020年7月下旬，也就是他发这条求助信息的半年前，他带着自己的一只猫和一条狗搬进了刚租下的上海宝山区的一套一居室。一开始看房的时候，楼主就发现跟小区里其他房源比起来，这套房子特别新，看着就像刚装修完似的。但怪就怪在这房子面积不小，可他一进去就有一种说不出来的压抑感，就好像这房子里挤得慌。而且跟房东沟通的时候，他能隐隐感觉房东特别着急把这房子租出去，甚至给他报价低的让他根本没法拒绝。楼主说，虽然当时他就觉得这屋子给他的感觉还有房东的态度不太对劲，可这房子离他公司近，房租又合适，他新工作才刚开始，正急着稳定下来呢，就没多想。2020年7月20号当天就跟房东签了1年的租房合同。但这时候的楼主哪能想到，他租下的这套一居室居然成了他噩梦的开端。楼主说，租下房子后的第一个周末，他喊上一个关系特好的同事，打算把以前的家具和生活用品搬到新家。可他俩刚把打包好的东西搬到新家，楼主的宠物狗就突然变得特别焦虑，在楼道里对着房门疯狂乱叫，死活不敢进屋子。楼主没办法，只能硬把它拉进去。但很快楼主就发现，平时特别活泼开朗的宠物狗进了屋之后表现得特别奇怪，直接就躲到床底的缝隙里去了。楼主说，当时他还以为狗狗就是需要点时间适应新环境，可接下来他在这房间里经历的事儿，让他渐渐觉得事情没这么简单。搬完家之后，楼主请帮忙的同事去附近火锅店吃了顿晚饭。当晚他没在新家住，而是回以前的房子做退租前最后的清洁。可第二天下午，楼主回到新房准备正式入住的时候，隔壁的一位阿姨突然气冲冲地走到他面前，说他的狗昨晚一直在家里不停地哀嚎。楼主赶紧道歉，然后拿钥匙打开房门。可就在他开门的那一瞬间，他的宠物狗就好像在躲什么可怕的东西，直接冲到门外去了。与此同时，楼主也被屋里的场景惊得待在原地。他发现自己昨天刚布置好的屋子变得乱七八糟，吸尘器被打翻在地上，电脑屏幕摔成2半，键盘上的按键也散落的到处都是。楼主一开始还以为这都是狗狗干的，还把狗叫到跟前，狠狠教训了一顿。可等他冷静下来，再想想自己看到的这一切，突然就觉得不太对劲。他想起昨天把电脑搬到新家后，就把所有配件都组装好了，配件之间有数据线连着，要不是用力拉扯，这些设备不可能被弄成现在这样。再说了，宠物狗的身高根本够不着电脑桌上的东西。楼主马上就意识到，眼前这场景更像是有人在他房间里故意搞破坏。楼主说，
这事让他特别困惑。虽然当时他说服自己相信这都是宠物狗干的，可随着时间一天天过去，这屋子里发生的事儿越来越怪。楼主跟大家说，他卧室床边有个房东留下的婴儿床，租房的时候房东说屋里的婴儿床和儿童桌椅他可以自己处理。可让楼主纳闷的是，这些儿童用品看着跟新的没啥两样，一点使用过的痕迹都没有，连床板上的塑封都还好好的。入住后的这段时间，他老是半夜突然惊醒，还总有种特别强烈的感觉，好像有什么东西就站在那个婴儿床里，一直盯着熟睡的他。有一天，楼主半睡半醒的时候，隐隐约约听到卧室里传来一阵特别微弱的声音，就像是那种老家具互相摩擦的声音。一开始他以为是猫在屋里碰到什么家具了，还特意观察了一下猫咪的动静。可就在这时候，他发现了一个让他后背发凉的事儿，他的猫根本不在房间里，可那清脆的摩擦声却一直在他耳边响个不停。楼主试着去找噪音是从哪儿来的，最后确定那个奇怪的声音好像是从婴儿床那边传出来的。再联想到这低的离谱的房租，还有他入住之后经历的这些奇怪事儿，当时的楼主可害怕了，觉得这房子里肯定藏着什么不为人知的秘密。第二天一大早，他就在二手平台上以半卖半送的价格，赶紧把房东留下的这个几乎全新的婴儿床给出掉了。楼主本以为把这婴儿床送走就能不再害怕这个房间了，可万万没想到，从这之后，那些奇怪的事儿出现的越来越频繁。他经常下班回家就发现屋里乱七八糟，自己的私人物品被莫名其妙扔到地上，摆好的水瓶会无缘无故翻倒，原本关好的卧室房门也会打开着。当时他还以为这都是家里的宠物猫狗干的。楼主说，为了弄清楚自己不在家的时候家里到底发生了啥，他就在客厅装了个监控。可谁能想到，没过多久的一天晚上，这监控拍到了一个他完全想象不到的画面。那天晚上，楼主都已经睡着了，突然被一阵急促的敲门声惊醒。他赶紧起身开门去看，结果发现门外走廊空荡荡的，根本没人。楼主满心疑惑地关上门，准备回床接着睡。这时候他发现自己的宠物狗突然变得特别焦虑，跑到床底下抖个不停，一声都不敢吭。就在他对这情况感到无比疑惑的时候，他的手机突然收到监控发来的警报，说是有人进了房间。手机不停地震动，通知栏一直提示监控在客厅检测到了运动的物体。他当时神经一下子就绷紧了，这可意味着他客厅里不知道什么时候来了个不怀好意的入侵者。在那一瞬间，他下意识地拿起手机，点开一直在弹出的警报，想看看客厅里到底啥情况。可就在下一秒，他看到了一个让他这辈子都忘不掉的画面。宝子们，故事结束了，若有触动，欢迎点赞、评论、转发、分享感受，觉得不错可关注我，给您带来更多的精彩。